留学生刘强东案受害女生曾在微信群发求救贴。中国电商巨擘京东商城创始人兼首席执行官刘强东被指控涉性侵事件，一开始疑似案件受害女生曾在闽大法学院同学会微信群发出求救信息。本报三日向微信群成员查询该群的，却收到这篇帖子，希望能够介绍律师协助。该微信群成员毕业于闽大法学院的吴先生说，这个法学院同学会群成员大都是闽大法学院毕业生、在校生，大家平时会在群里提出一些个案，寻求各地校友认领，因此该篇发文出现时并没有引起太多关注，也不会去讨论真假，除非有意承接个案的校友才会私下接触了解。刘强东3日到8日在明尼苏达大学商学院进修，在课程结束后传出被指控涉及性侵事件，两天来成为明大校园热门话题。据校方统计，明大目前有中国留学生约3000名。闽大中国女留生3D 3日说，尽管目前情况不明，但她觉得事出必有因，会倾向同情受害者。另一位读研究所的中国留学生小高说，疑惑之消息，她第一个反应就是要把手上的京东股票卖掉。三弟说，这起案件公开后，虽然在同学中听到很多种说法，但其实到现在都不知道受害者究竟是谁。三弟表示，前阵子发生多起运动员控诉教练医生性骚案之后，学校就要求所有职员和学生修网络上的性骚扰训练课程 Sexual Harassment Training。该课程设计一个假设的情境，用模拟的对话点出言语不当的内容，并且教导被性骚的人如何向学校或相关单位通报并寻求帮助。3D 表示，在美国对于性骚扰、性侵比较有详细的规范，他来美国读书已经5年，比较了解到如何保护自己。一些刚从中国来的女生就比较不会保护自己。就读闽大的戴维黄泽表示，听说了刘强东事件，但觉得有钱人应该很快就会把事情摆平。闽大学生小琪提到，今年3月闽大公共卫生系的教授凯琳·布莱凯尔林被学生在部落格上指控以言语性骚扰，闽大调查后曾发公开信指正该教授的不当言辞。